1945年，在苏联的帮助下，捷克斯洛伐克脱离了德国纳粹的统治，并且在苏联的保护下成为一个新的社会主义国家，同时加入了苏联建立的华约组织和经济互助委员会。但让人遗憾的是，捷克斯洛伐克的经济并未因此而获得发展，反而日益下滑，这也导致了民众不满情绪日渐高涨，要求经济和政治改革的呼声也越来越高。终于在1968年1月5日，代表改革派的亚历山大·杜布切克接任了捷共第一书记的位置，一场轰轰烈烈的改革开始了。不过这段改革时间仅仅持续了8个多月，便在苏联出兵干预之下被迫终止，后世将之称呼为布拉格之春。杜布切克在改革方面主要提出的世界是有人性的社会主义，并且在当年的4月出台了主要的改革纲领，大规模平反因斯大林时代清洗所造成的冤假错案，释放了大批被囚禁的知识分子，在放松对媒体管制的同时，鼓励学术自由讨论，满足了民众的迫切希望。只不过布拉格之春在莫斯科眼中却是一种背叛和挑战，因此苏联一定要将这种努力扼杀在摇篮之中。从1968年3月开始，苏联领袖勃列日涅夫以及华约国的主要领导人与杜布切克进行了多次高层谈话，企图逼迫杜布切克终止布拉格之春运动，但是杜布切克顶住了华约国带来的压力，坚决不肯就范。最终苏联做出决定，采用军事手段镇压，为了让捷克斯洛伐克军队放松警惕，勃列日涅夫联合华约国其他领导人在出兵半个月前与杜布切克签订了一系列加强合作的协定，甚至祝贺捷克斯洛伐克能够在华约内部继续推进民主试验进程。文件的签署让捷克民众感到欢欣鼓舞，就连西方世界看到这种情况也松了一口大气。只不过欢乐仅仅持续了16天，便戛然而止。1968年8月20日夜晚，苏联特种部队一民航客机发生故障被掩护，请求在布拉格机场降落，在获得允许着陆之后，飞机中冲出的苏军突击队员迅速占领机场指挥塔，紧接着再有苏军武装部队的飞机人员不断的飞抵机场，部队集结之后迅速向布拉格市区进军，很快便俘虏了捷克第一书记亚历山大·杜布切克。与此同时，以苏联为首的华约国联军出动了20多万大军、5000多辆坦克，开始大举入侵捷克全境，旦夕之间便碾碎了布拉格之春。尽管捷克也有数十万训练有素的军队，但是为了避免发生类似于苏军镇压匈牙利人民的血腥事件，捷克政府并没有发出抵抗命令，一夜之间便被苏军占领全境。但是捷克斯洛伐克的人民却没有屈服，他们在全国各地掀起了反抗的热潮，市民纷纷将苏军坦克和士兵围住，并向其吐口水，质疑他们的侵略行为，这让士兵们感到目瞪口呆。他们接到的命令是帮助捷克斯洛伐克人民拯救国家，没想到却受到了老百姓的激烈对抗。面对民众不断的示威浪潮，勃列日涅夫只好下令暂缓成立傀儡政府，并与捷克方面进行谈判，要其接受苏军占领并不是干涉内政的说法。面对强大的军事压力，捷克政府在无奈之下只好同意了这个要求，并且签订了莫斯科议定书。随后捷克领导人杜布切克被释放回国，但此时他已经没有了任何权力。勃列日涅夫与胡萨克亲热接吻。1969年4月，捷共第一中央书记由苏联扶持的古斯塔夫·胡萨克接任，随即开启了对党内的清洗。在这次清洗运动中，包括杜布切克在内，大约有50多万捷共党员遭到清算，200多万人受到株连，20多万人被迫逃亡西方，捷克斯洛伐克的民主改革就此戛然而止。